讯息哟，欢迎光临，有幸来了，快上直播，我们看一下。哎，对，我们可以用什么看？对，看一下。他这是好久没直播，真的好久没直播，跟大家打声招呼吧。Hello， hey, 大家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嘉惠可能要坐过来一点，对不起。大家上礼拜应该有见到俊鹏，他还没见到。这礼拜要见到你。今天，对啊。很多粉丝在说恭喜合体耶，很久没有见到大家，然后这样子，今天突然就是这样子合体，有什么感觉吗？大家应该很开心吧？就很对，我们也很想念大家。我们也很久没有直播了，对啊，我们很久没直播了，虽然很陌生的有一点，就直对直播了，突然有一点对直播有点陌生。对。那要不要跟大家讲一下，今天晚上好像会有哦。今天晚上，我们两个都会出现。嗯，我们两个都会出现。我们会合体，一个，还是可以讲吗？一个甜蜜的状态，一个稳定的对稳定的状态出现。对，嗯，蛮稳定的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今天会有什么发展。嗯，但又比以往还有一些更有趣的东西。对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关系变得非常的特别丰富，添加了很多我们的私底下的。我觉得私底下那个就是私底下的互动蛮有趣的。对，嗯，大家可以来看一下。今天为什么会合体？是可以，我们可以哦。我们今天来准备311，对311的 H Party 表演，没错，会有很特别的。哎，我们很认真哎，对，我们很认真筹备311的表演，大家311一定要来哦，嗯，绝对要来，没错。献出了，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问？我们要开金嗓，真的要开金嗓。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打在下面，我们可以回答，我们选择性回答。对，我们会挑过，对，我们挑过，会剧透的，我们一概不回答。嗯、我们紧张吗？你说现在吗？还是什么时候？紧张吗？刚刚超级紧张，刚刚很紧张。嘉惠今天的头发比那天录影帅，谁说的？我都没看到这里呀、啊，这里。谢谢。我今天想说换一个不一样的造型，有人注意到吗？今天想说梳一个跟我哥类似的发型。对啊，我们今天没有讲好哎、欸。好，我们现在一起来看。对啊，想说走一个，嗯，很类似哦，走一个稍微成熟一点的路线。今天有喝奶茶吗？还没，我等一下那个收工的时候再喝，因为奶茶是让我放松的。你应该是要边喝然后边开始、啊。刚刚唱歌哦，我怕那个喉咙有、啊、怕锁喉是不是。我很认真，太认真，我很认真看待我们311的表演。嗯，发型真的很像。很多人说兄弟越来越像。其实我这样看其实也蛮像的，就我们刚刚两个一起这样看的时候好像蛮像的、哦、这个让我变比较白。这个灯呢、啊、画质变糊了。唱歌表演是 rap 吗？表演是哎、欸、有人说熊大嘉惠终极二选一。这个不是已经这个这么简单，还需要回答吗？对啊、哦，对啊，我没有，这两个都我没有要选。没错。哎、欸，他说他要带着熊大来找我，我会跟着熊大一起去找他。然后我弟弟连熊都打错。我有看完说，我真的没有注意到哎、欸，没关系，大家才发现，然后我才哦对，你有改吗？后来哦你没有改，那我算了，不要重流。表演女团舞，这个只有弟弟可以表演。拒绝。
我们直接秒拒绝。我们表演是秘密。嗯。努力啊！看一下。努力啦！有人说努力让森林和好，太虐了。嗯。大家等着看。对，今天晚上。嗯、对。今天晚上。傅老师。对，今天晚上。今天晚上傅老师对，过来人，过来人的身份，毕竟我们两个都是小朋友，对你也是小朋友，没错。我觉得你那时候台词是吗？对，然后说你家的小朋友让你很烦恼啊。对，当初他也经历过，因为他家的小朋友在这儿，真的是小朋友。傅老师上线，当天会玩游戏吗？会，很像有很多游戏，对不对？嗯。满满的游戏，真的。我们是最喜欢玩游戏的人。我超喜欢玩游戏，胜负欲直接上线。我有点被你影响，是吗？我原本还好，怎么后来胜负欲？那时候跟你宣传后期开始有一点不想输，对，但没办法，那个运气成分的我还是会输。没关系，我们还是可以靠实力的。难怪后来我跟你去打球的时候，我感觉你有感觉出来吗？你比我还想赢，我后来就是还好就来运动，但我后来发现你是蛮想赢的。对啊，我很想赢，我也被影响，我原本都还好，就被传染了。欸，有人说已买好机票、欸，哎，哇哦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买好机票，这样你我怎么没看到？有啊，他说，欸，不见了。哦对对，已买好机票飞来看，好棒哦，期待。会不会有公主抱？会不会有公主抱？大家想要看公主抱是不是？可能会有，但也可能不会有。有要土炮赛吗？傻眼，谁？傻眼，谁？那天应该蛮冷的吧？我们涂护手霜就好了。对，我们涂护手霜，好不好？两兄弟常常碰面吗？超常啊，蛮常的。我们私底下很常碰面。嗯、我们私底下应该每个月都一定会见面，一两次以上，打个球啊，吃个饭。嗯，就我们私底下比台面上还要常合体。想看弟弟背哥哥？谁说的？现在吗？现在是不是？现在我们空间有限。为了哥哥买票，哥哥可以欺负弟弟吗？谁啊？你看大家都这么要求。谁？封锁。大家很想看我被欺负。欺负你是蛮有趣的。想要看撒娇，撒娇的王者老师在这里。叶老师，叶傅老师，我是叶老师。你是老司机啊？什么？我是老司机？你也司啊？你也姓司？你也不老司？你也不查、啊？哥哥现在还是很爱欺负，大家都很喜欢看你被欺负哎。对啊，为什么？嘉威，对不起，有人跟你说对不起了。我说要跟我对不起，因为你刚刚说你要封锁他哦，他太害怕。没有开玩笑的，我不会封锁。什么？安的。弟弟撒娇。有人说来个攻守互换。哥哥会追着弟弟打的画面吗？哦，这个很有可能哦。为什么要追着弟弟打？这个。没头没尾的太突然了，可能就单纯想看你被欺负，只是单纯想看我被打就对了。嗯，海外的粉丝跟袁迪打个招呼。Hello， 海外的粉丝们，嗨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给大家，我们可以给你们截图。好，结束。有截图。黄金5秒钟的时间。嗯。
这个角度好像，很多人说我们今天很像，对，今天特别中国歌，一样的发型，蛮像的。两个在那边看，对啊，你好久没有更新你的 YouTube 了。哦，对，最近有一个片要上了。哦，最近有一个片要上了，简单的小影片，大家要记得对收看。就是我们跟来这边，我们跟开启订阅，我们跟森林 CP PK 羽毛球的影片，哦、真的假的？没有，就考虑要不要剪。你看关于胜负欲，大家有想看吗？关于胜负欲这一点，弟弟现在真的是非常厉害。我们，我们那时候去云林拍摄，拍的时候，然后我们有打羽毛球，对，跟森林 CP 一起对决，胜负呢？大家自己看吧。对，大家之后就知道了。大家先觉得谁会赢？开放留言，开放留言，答对有奖品。对，加魏俊鹏对决西安许涛。大家下注。你现在是工人开赌。你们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我们今天晚上会合体哦，跟大家对，再呼吁一下。对，今天晚上，几点了？八点，八点准时收看。永信 CP。我们会。有人留言喜安跟许涛，你们看现在直播的是谁？那等下在外面直接闯进来，我跟你讲。说他们等下留言呢。宣传一下。OK， 好。我们现在是售VIP 售票吗？没有，就是全部都可以买。对对对，可以看一下这个。好，大家记得赶快去买票哦。那个三月十一号，我们的 History Party 见面会。然后如果不能来现场的，大家可以在网络上，网络上也可以看得到。我们这次有线上。我们这次有线上。如果不能来到现场，对，我们可以在线上一起玩。叮叮叮叮，截图。三月十一号 ，H Party， 不见不散。两天？给不了，我这边手卡住了。这会被截图，然后等一下就变成那个一直被 tag， 一直被 tag。满满爱心。好，我们先各自比一个。三月十一号，不见不散。耶！这是什么？这新的爱心符号吗？猫咪，这猫咪还有熊，新的是熊，熊大。我们会让大家满意，满满意意再回家的。当天会有很多表演，很多游戏，很多意想不到的事。没错。因为连我们自己都很紧张。三月十一号不见不散，记得去买票，大家知道吧？好了，今天快闪直播到这，快闪要结束了，大家拜拜。三月十一见，三月十一见。我们这个爱心好，爱心，对啊。